这里是阴沟不翻船，我是马老板，我是蒙大叔。蒙大叔啊，这个以哈战争现在怎么样了？哎呦，我一开始哇，每天都在追新闻现在好像看多了就变成一天没看那么多了。但是就我目前所知，战争好像进入到第3、第4阶段了，地面部队已经到地面部队，而且是从加萨的中间穿过去。以色列的军队从加萨中间好像也要来一个，不是南北夹击北中这样夹击。因为美国的飞弹也帮忙去轰炸其他的国家的一些的军备武器又加入然后我又看到好多那个巴勒斯坦孩子在废墟当中唱歌呼喊爸妈，在医院救治。其实让我的情绪蛮复杂，反而就有点不太敢去再追这个新闻。就是放在祷告里面啦，对看之后会怎么样走了。对啊，我也是没有开始每天看了，就觉得哎呀，地面部队，然后因为你看要看很多种新闻，你才知道什么是真的，也比较看到中间那个地方。像陈哥上次来，你哪知道这个新闻他的立场是什么？是有没有比较偏受害方的，有没有比较偏什么政治立场的，哪些是经济立场的，我永远都不知道，只是看这个影片。但是我倒是听到一个好消息，就是一个犹太人，他是信耶稣的犹太人，他讲说因为这个战争，他说现在在以色列，他说在那个整个街上大家都在说他们在祷告，他们要祷告，就是大家都对那个心好像开始更柔软，因为就是战争是一个你没有办法靠自己力量去控制跟解决的问题，对，所以他们就开始呼求神了。我觉得很棒这大概是目前唯一让人看了新闻会觉得很庆幸的一个消息了吧。是啊，不过最近我倒是去看了一部电影什么电影？现在有什么电影？奥本海默。我是刻意等他电影下了院线比较凉了，然后因为我需要看那个字幕，我需要好好看，因为我听说这个电影整个不但是有很多物理，还有就是它很多是靠着对话，整个电影靠着对话，所以我就想说我要来慢慢的来看这部电影听说看这部电影的会有带来3大失望第一大失望就是你要看到那种高潮迭起的爆炸跟征战的话你会很失望。然后第二个失望就是说，如果你要看到那种英雄式的主义奥本海默他最后他怎么成为一个英雄原子弹之父你会很失望，因为剧中并没有把他塑造成为好像英雄人物。第三个，如果你想要看那个叫做什么剧情高潮迭起那整个这个画面质感这方面，虽然诺兰这个导演拍得很好，但是他全程像你讲的，你如果没有进入到那个字幕里面，你真的看画面你会看不懂我就是这样是我看完了一遍就说这到底在演什么以前看电影的习惯就是给它加快到 1.25 1.5精彩镜头的时候就这样放慢看原来的听音效看爆破啦看人物之间的那个情感纠葛但这个没办法，连我还刻意得放慢呢像你之前跟我讲到说那里面的电影配乐有多好，我根本都没有听到任何声音我的2个眼睛就一直看着字幕但是我觉得他那个字幕对话真的写得好好是，然后有时候下面字幕上面又介绍你是哪一个科学家，还来不及看赶快按停看看现在谁又出现了，你知道吗？这大概是我唯一一次看一部电影需要按暂停然后再出去看一看人物解说、人物介绍、剧情解说、配乐介绍，大概是唯一一部电影是让我这样子。我每天都只能看10几分钟，因为他要很专心比我听任何信息跟资料查资料我都我都全神贯注。我觉得他的烧脑不是说让你就觉得什么剧情的那个千变万化，就像我们之前看过一部电影，那个女孩那个护士最后是因为你的善良而救了你的那一遍，那个翻转谁是杀人，对杀人最后原来是那个他那个孙子就美国队长演那个我觉得不一样这支电影它不是这种的烧脑的方式，而是人物的那个情感的细腻跟那个文字的细腻，好像每一分钟每一秒没办法快。对，我觉得他演出来，他作为一个科学家，从兴奋的要造原子弹要物理去发明，到最后他觉得他成了一个死神，世界的毁灭者。我觉得那种心理的，然后中间的政客跟政治，
你知道大家是各自的那个博弈哈。我觉得我看的时候，你相信吗？我每天只能看10几分钟，然后我就会开始去想它里面一些对话哈，像我就给我自己很大的提醒。我就觉得，就像好像他一直自责自己成了那个死神，毁灭世界的，但是我一直觉得这个博弈，这个增进，在武器上面，在毁灭的武器上面。就像他自己讲，他刚开始做，他说我不做，德国在做啊，德国也在做，苏联也在做啊，没几年苏联就造出来了，对，苏联就造出来了，而且他说德国科学家是很好科学家，所以他当初是这样子说服自己的。等到他发觉那个在广岛跑下去那个死伤的情况下，他一直想踩刹车，其实我觉得那时候已经来不及了，他踩不了了，而且他就算当初不造，也的确德国跟苏联会造。对，就是这个东西是人的那个野心，不是你不做别人就不会做，是到最后变成你做我也要做，所以我看了真的是心里面就觉得我们人用人的方法，他们造原子弹是为了要停止第2次世界大战，为了要解决停止战争。他说我们要赶快把我们的这些 boy 这些军人全都要带回来，你知道，觉得做了一件好事。但是呢，停止了第2次世界大战，却开启了核子的竞赛。所以他说战争已经结束了，但是研究这个炸弹、研究原子弹、研究氢弹，后来研究到核能，这个竞赛完全没有停止下来，而且进到一个新的一个可怕的恐怖平衡。对，你看现在为什么大家这么害怕中东地区？为什么这么害怕伊朗进来？因为伊朗有核武。是啊，那你共产国家像他们这种复仇心很强的，你根本都不知道他会不会真的哪一天不高兴用核武。是啊，你伊朗要加入，现在美国、英国要加入，苏联啊，苏俄老大哥也说要出来，连中国都要加入啊，对不对？都要插一脚啊，对不对？大家都进来了，所以你感觉到是一个列强的一个博弈，在这个小小的地方，再次的角力，还有一个是武器的竞争嘛。是美国开了2个航母。你知道，然后那个以色列他们也是科技算是非常非常高科技的一个国家发明。你看奥本海默就是犹太人啊，几乎他说那个量子力学的只有一个是德国人，其他的都是犹太人。我就觉得人好像想要解决一个问题，但提出来的方案其实带来一个更大的问题。就像不要讲别的，就讲管我们现在旧金山朝鲜一直试炸核弹，对不对？是，我不敢提像朝鲜这么大的一个国家，然后苏联这种角力的问题。我就想说，我讲我们现在居住这个城市旧金山，旧金山这么美丽的城市，现在被称为吸毒者的天堂。现在被称为屎尿城市，因为满地都是大小便啊。现在又这个被称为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叫做什么打砸抢的一个地方。所以很多的政治人物真的是要解决这个问题啊，不管你是哪一党，保守党或自由党，但你会发觉提出来的方案，这3年来致力解决游民的问题，就旧金山这3年来游民更多增长了翻倍啊，要致力于吸毒的问题。所以提供一个安全性的毒品，还养生呢。吸完毒以后，他们就说要设立法律让它合法化，以至于你可以管制，就是不会说你私下暗地里结果管制之后就更可怕。公园满地上都还是打完针的针孔，吓死人啦，屎尿更多啦。现在更成为一个僵尸城市。所以我看完奥本海默的时候，我真的可以稍微感受到一下他一开始带着兴奋召集科学家，然后我们好像真的是可以借着我们的发明结束第2次世界大战，对，真的。可是当他一看完那个试爆的那个场面之后，他惊讶了，他所有人都在有一个画面我记得很清楚，所有人都在欢欣啊庆祝的时候，他踏地鼓掌呼喊，他走过去的时候好像他看到的是一个不一样的，每个人的脸孔都是烧伤的，在这里面，好像一个世界的毁灭。我觉得电影从这个开始，后面的就是它里面很多内心的挣扎、恐惧，甚至懊悔。而且他也胜不过政治上的角力。我觉得这是一个聪明的公子哥，太聪明了，是，所以说话真的就得罪了不少人。我觉得他真的也有一点点高傲，在他的理解跟聪明跟发现，就得罪了一个
政治家，对，就是那个钢铁人演的那个，钢铁人演的那个路易斯嘛。对对对，对，人家才是真正的政客啊，就是君子报仇6年不不晚。完，他太太讲的至理名言嘛，对对对，小人有的时候是跟圣人一样的有耐心，是，他真的是慢慢的布局耶。对，那我就觉得，其实这个人其实虽然高傲，虽然聪明有热情，但我觉得他还蛮单纯。是他在政治圈毕当中，竟是个科学家，你看他不是一个政治家。对啊，不管是那个总统讲的话，不管是那个对方政客讲的话，或是所有科学家选边站，或者到时候是质疑他，甚至连最后的那个叫做什么审判啊，为期4周的审判，所有人都是在选边站，所有人都是在考虑自己的利益。对啊，那奥本海默最后想要用他的名声，用他自己的力量，想要阻止核武嘛的发展，氢弹的发展，这种杀伤力武器的发展，所以大家就开始算计他了嘛。是啊，有的人是因为要解决私仇，那有的人政治家，当然就像杜鲁门讲的嘛，人家只会记得谁投的蛋，不会记得是谁发明的。你别把自己当圣人啦。对，然后你不要管这么多。对。所以他造出来之后，他才发觉其实他根本都不拥有这样东西，他只是个棋子。对，你看嘛，他们要用他的时候，他以前的共产的背景，共产党的背景，他们都觉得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对，因为现在时势所需，我们需要这样的人才。是，然后等到一旦这个战争结束之后，好了。其实秋后算账的目的只是要挪去他的言论的，就是反核武啊，反各种，他们只是想把他这个声音挪开而已，所以就说 OK， 我们来调查这样的事情，调查他的身份啦。对，之前没问题的身份，后来最后下来，他失去言论之后，把他打为平民，最后打的就是他什么？你的身份是左倾，因为他年轻的时候是支持共产党的，他太太也是嘛，是啊。所以你到最后看来看去，你就觉得政治家，我看越多战争片，我就觉得哇，都是政治家政客的一个博弈耶。像我们之前看那个西线无战事，对啊，打来打去，打到最后也都是上头人的权柄的领袖的野心。对啊，就包括德军也是上面的人给他画一个大饼，激起他那种爱国的心，你知道，然后就很无知的被送上战场。所以我那时候看西线无战事，直到这些年轻的孩子到战场知道战场是什么的时候，但是他们也没有退路了，真的没有退路，因为你就算不去打也是被杀嘛，对，没有退路啊。所以战争是没有赢家，但是政客却非常的厉害，不管谁赢不管谁胜，他都是站在利益的那一方。对啊。那像我们这种小老百姓，我们绝对是被割韭菜的，就像刚刚讲的，我们都是被指使，我们是小妻子，上战场你也没被退路啊，你懂我意思吗？就像科学家发明了，他不拥有这样东西嘛，那蒙大叔我们该怎么办呢？我觉得现今的时代比过去时代，至少我们多了一个好用的一个叫做什么发声的管道，叫做自媒体啊。YouTube 现在没有人限制你可不可以上传影片吧？那就我所知道，其实在我们华人的食品业啊，其实一直存在着很多加工食品许多添加物的问题。但是我看了一个中国的一个年轻人叫辛吉飞啊，他就是要反对这种用科技所做出来的假食物，其实是很伤害人的。科技合成的，科技合成都是假食物、假肉、假的东西都是假的，假的酱油。但他做了很多的影片，让人去重视到食品的安全。他不是要去抨击这些假的，他只是让你知道有这种假的东西的存在。但是因为真的是震撼到了这些的大公司、大企业啊，太多人看了，影响到他们的股价了，影响他们食品。真的所以他的影片几乎都被下架了。真的，但是因为他被下架，反而更多人起来去制作这方面的影片。我就觉得变成一个人没声音，他们让他没有声音，财团让他没声音，但是引起更多人继续对，我觉得野火烧不尽。声音是很重要的嘛。那我们怎么去在我的立场上去发声？有时候你不敢发声，是以为大家都没有意见，其实是大家都不敢。只要有一个人起来发声，我觉得是能够改变的。尤其现在这是自媒体的时代。要不然我们看的大部分都是吃的啦、喝的啦、玩的影片啦，但有时候不痛不痒的。有时候我们看一看，这个人在说话，就像我开始订阅一些频道，他是真的为这个国家好，
甚至是为这个教育好，甚至是为孩子的下一代好，为食品好，他是一群说真话的人。反正他的订阅量也不少是，我就觉得我们是可以起来发声的。对，你永远都不知道你影响到谁。对，像你刚刚讲那个辛吉飞，好像听你说还影响到一个大公司的股票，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而且是很特别最大食品工业的那个公司啊，因为他的东西都是合成的。对，然后后来反而帮助了很多以良心来制作的食品公司，反而在这段期间反而都起来了，大家都开始留意，就去买真的，原来有人是有真的，良心，对，有人是很良心在做食物的。这个真的是值得鼓励。一个人的声音呢，我就觉得是值得的呀。所以我们做阴沟不翻船也是凭借这样的一个心情。对，我觉得要有正面的声音，不能整个世界都是负面的声音。你有没有想过，这些年轻人每天在听，不是不痛不痒，要不然就是极尽的尖酸刻薄、挖苦，大家哇，那个几百万人在听，但是我真的不知道对这个社会有什么好处，就是嘲讽吧，让你暂时情绪舒缓一下吧。对啊，有的人就说我上班这么累了，我就是想笑一笑，我就是想听到他们骂人，那我就觉得你这个抒压的方式太负面了，对社会是没有建设性。反正我觉得你带不了改变了，就我们都是在翻船的这个。我既然翻船了，我也把你拉下船。有的人喜欢听这个以为抒压，你不知道你常常听什么你就变成那样子的人。你也会变这样的人。对啊，然后在你的家庭生活、婚姻生活、工作，其实人家都会开始很讨厌你。是啊，毕竟你是去工作，你不是在做脱口秀。所以我觉得不管这是电影啊，或者是我看这些有一些自媒体的正确的发生，真的让我想到圣经的一句话，他说，你要专心仰赖神，不要依靠自己的聪明。就人的聪明其实有时候你只是解决一个小问题，但是开启一个更大的问题。然后神的智慧或许让我们总觉得好像能够带来改变吗？但实际上真的一步一步去做，爱能够改变，善良能够带来改变。你的忍耐，或者是你的信心，甚至是你的对人的饶恕，反而可以带来一个没有副作用的一个解答。对，我觉得不只是在这个社会带来正面的影响，我觉得对你的家庭，真的对你的工作环境都是一个正面的影响。我认同。Yeah. 所以亲爱的听众，如果你对这部电影你也很有兴趣但是你觉得不烧脑，像我们马老板一样特别爱这部电影的欢迎你留言给我们，或者这部电影带给你有什么样的一个启发。我们下一集还会在这讨论，因为这部电影太丰富了，是每个人物角色的那个心理的那个表达，我觉得这部电影很有可能会得奖哦。是所以期待我们下一次再来分享这部电影带给我们一个什么样的启发，还有帮助我们不要被割韭菜，怎么在阴沟里面翻船之下，我们还是能够站起来影响别人，是让更多的好的声音我们彼此传递，彼此介绍，好吗？好，所以听众们不要只有听，也欢迎你们发声发声。对，或者是转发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咯，拜拜。